我们从这里开始。好，那个各位同学朋友大家好，我从宜兰来，然后等一下还要赶回宜兰去。好，那我今天特地来就是跟各位分享我自己做媒体的经验。好，那我的宜兰因为一片绿林，所以从这里开始。好，那我自己是在宜兰乡下种田摆地摊长大的一个孩子。好，那我今天主要跟各位谈的是我做媒体的经验。那我做媒体最早是高中编校刊的时候，我们当时编校刊，那编校刊一学期出一期，我基本上第一期就写我跟我家附近的农夫，好，我第一期就写我家附近的农夫种葱种蒜的故事，然后第二期就写我跟我爸妈出去摆地摊的故事。那我写这些故事跟同学分享，同学也给我很热烈的鼓舞，那我就觉得好像写作或编辑是一件很好的工作，所以我对立定志向要当编辑。可是当时我不懂得珍惜，我觉得是说写作只是写种田摆摊的故事，那太没志气，要写应该写国家大事，所以我就因为这样立定志向，然后就进了新闻系，然后毕业以后我就进报社当编辑。我当时进自由时报，我从地方版编到三版、二版、头版，然后成为我高中时代所向往的那个编辑。可是当我坐在头版编辑的位置上的时候，我突然间觉得我不快乐。为什么？因为我高中写的文章是我有感动写出来跟同学分享，可是在大众媒体里边我所看到的故事不是这样，因为它基本上是高度类型化，你以为你看到的新闻都是新的，其实它是一再重复。比如说发现尸体的标题，今天是高雄港内金剑浮尸，然后民权大桥下金剑女裸尸，淡水河畔金剑男性浮尸，杨梅乡心里金剑半裸女代尸，三林桥下金剑情侣沉尸，公寓楼顶金剑台桶钢尸，捷运工地金剑人口丧尸，水沟涵洞金剑半裸女尸，仓库是我金剑男雕尸，湾潭桥下金剑尸块，要国际观嘛，东京脱口所金剑发布历史。万华和平公园金剑六季十一胎，这是1996年，联合报一年金剑19次，中国时报金剑23次，对。好，那我觉得那个新闻无趣，它基本上除了名字是新的以外，都是旧的。然后更严重的是，我自己种田摆地摊长大，那我在自由时报6年多，前3年它是小报，后3年它是大报。自由小报迈向大报的过程，它做了读者的背景调查，发现自由小报当时的读者主要是国高中以下教育程度，月收入2-3万元以下的。那我看这个数字很亲切，因为我爸妈就这样的人啊，就这样的人。可是我们做完这个读者背景调查之后，我们决定进行读者的换血。为什么要换血？因为报纸80%的收入来自广告，广告主不只看你的读者多不多，还要看你的读者有没有钱。你的读者很穷，他是不会来登广告的。所以我们决定进行读者的换血，就是说我们要登一些什么山西啦、什么豪华家具的新闻来吸引有钱的读者。我们不要穷读者。那这给我很大的刺激，因为我爸妈辛苦把我养大，我好不容易大学毕业当了编辑，又去当了头版编辑，我的爸妈跟我的亲戚朋友都以我为荣，家里都改订自由时报，但是我的报纸是不是不给他们看？可是自由时报错了吗？事实上他没错，包括中国时报也是，包括我们在新闻系里边都说媒体应该成为职报，就你的读者要有钱高教育程度。那我过去也接受这一套价值观，但是当我实际体验的时候，我就发现，那如果媒体没错，那难道我爸妈错了吗？我爸妈辛辛苦苦订报纸，但是这个报纸不服务他，也就是说这个报纸，我们有24小时的新闻台，有几十张的报纸，但是他不服务穷人。所以我就带着这个困惑，在1994年辞职离开自由时报。我回到1994年回到辅大，我第一年的收入比报社最后一年少48万。然后我基本上想要探索的是说，我们有没有办法帮穷人去发声啊？所以，我当时跟学生一直讲我们要关怀弱势，但是也不知道怎么关怀。然后一直到后来那个我们去访谈医疗奉献奖的那些得主，然后我发现我的学生本来想当李彦秋理事端，现在在想是说如何用新闻专业来为社会服务，整个人都变了。那我就加上当时有一个南方电子报创刊，是高雄医学院的一个学生所创刊的，那我就觉得学生都可以办一个电子报，我当然也可以，所以我就决定把网络媒体跟社会关怀性教育结合，就做了这个生命力新闻。这个媒体刚开始做的时候，我跟我学生没有任何人写过一页 homepage， 我们做了8个月才做出这么丑的网站，然后但是在这么丑的网站里面，我们去报道很多弱势者的故事，那这些弱势者的故事也赚人热泪，然后得到了一些回响，就很多人捐款，包括有一个庙说他愿意捐款帮助弱势者，我问他需要帮助，想特别帮助什么类型的人，他说你只要把所有清单给我，我们瑶池积木很灵，一个月宝贵就知道谁该分多少钱。
来我们又发现是说，好像只有被我们报道的才能够得到帮助，那这个没有办法，我们希望能够去解决社会问题。所以我们第二个阶段就进入到是说，我们希望2004年我们希望去探讨原因，找到对策。可是后来又发现我们学生只有在大三做这个媒体没有能力，所以我们在2010年的时候就决定说，我们只能报道故事，但是我们希望去报道那些打造进步未来的故事，是说它有具体的行动在实践社会正义、社会关怀，而且值得别人效法的啊，值得别人效法的一些故事啊。那比如说，这些故事其实后来我们陆续报道的过程里边才知道，这些故事其实是现在大家一直在谈的社会创新与社会企业。所以我们在今年准备做一次大改版，然后基本上就聚焦在社会企业这个领域。好，那再来，除了在学校做媒体以外，我们也在外面做媒体啊。那我们在外面做媒体，主要是做这个莫拉克新闻网。我想八八水灾的时候，大家都参与救灾啊。那时候我也带学生参与网络的救灾。可是救灾过后啊，整个社会基本上已经忘了八八水灾这回事。但是我跟一群朋友啊，我们在2009年。九月我们做了一个媒体叫莫拉克独立新闻网，一直到今天是莫拉克水灾的1411天，我们的记者此时此刻仍然在重灾区里边做采访。那当整个社会遗忘的时候，我们仍然在现场。那我们仍然在现场，我们想最重要是替弱者发声。比如说八八水灾，大家都知道小林村被灭村，当慈济要帮他们盖永久屋的时候，小林村说家应该回到记忆中的样子，永久屋能不能盖得像小林村一样？实际说不行，这样会有差别性。那卢凯族台湾族说，我们能不能有传统的建筑？实际也说不行，这样会有差别性。最后盖出来都是金色啊，而且盖出来是金色，还怕你不知道实际的伟大哈、啊？还有一些大爱死哈 啊，对不起，这大爱死哈、啊，你看大爱死哪里有灾难，哪里就有实际真感恩哈。啊参加慈济啊，然后那个，但愿我为我的财产能卖掉，用一半捐大爱台。对，然后结果那个大爱园区落成的时候，你看马英九总统如此恭敬的哈，拿一块磐石要立在慈济帮基督徒盖的教堂的十字架最神圣的地方。然后你看马总统到那里，请灾民演唱三好歌哈，彰显入住的村民以后将不再抽烟喝酒嚼槟榔。他们是管训的流氓还是灾民啊？然后另外马英九在安息日教堂十字架下祭坛上最神圣的地方摆上正言法师开设的时代新路磐石。然后接着终于可以进教堂了，进教堂干嘛？ SND 连线正言法师开始。对，那我们在灾区看到这些东西我们就受不了，所以我们这个媒体是既骂地方的民进党，又骂中央的国民党，又骂慈济，所以整个社会就觉得我们莫名其妙。但是我们坚持到现在哈，坚持到现在，然后最后做一点募款是说，我们现在第四年撑不下去了，我们现在出一本书，把我们过去3年所看到的出书，一本书卖350块，要为的是要卖2000本，筹70万支持两个记者的薪水。如果各位愿意就上来支持。那因为我只剩40秒，最后只跟各位说是说，我们除了做这些媒体之外，我们也跟很多独立媒体合作，然后我们现在成立一个叫独立媒体学院。这个独立媒体学院想做的是说，一来我们开课来培养独立记者，二来我们现在已经有企业愿意赞助育成2个独立媒体，每一个大概是60万，我们希望培养更多的独立媒体啊，更多的独立媒体，然后用独立媒体的力量哈，来改变台湾的这个社会。另外，我们会做社群对话，我们也希望建立一个类似雅虎奇摩作为新闻的入口网站。我们想建立一个独立媒体的入口网站。那我们希望借由教育训练、创业历程聚合这些，让独立媒体变得更强啊，变得更强，然后最终独立媒体能够跟大众媒体相抗衡。好，我的时间已经到了，那就谢谢各位。对。